有人说我邪恶，我该证明他们是对的吗？你确实有点邪恶，太邪恶了，这么大个邪恶。地沟油瓶嘞。瓶嘞。地沟油。瓶嘞。我在阴影中看见了美。瓶嘞。地沟油。重扣平嘞，地沟油，地沟油平嘞，重扣。他二级学的啥？我想知道。地沟油。瓶嘞，地沟油，抽一下，致命碘盐，瓶嘞，你不要以为你双段翼你就能打过我，小伙子。我们去帮一下努努。给盾，漂亮！出不出来遗失的章节呀？谢谢抽奖机器的飞机，谢谢谢谢。抽奖机器怎么还有五福飞机呢？哦，抽出来。谢谢抽奖机器的飞机啊，谢谢谢谢。车没补到，让我看见了。才是永远不会背叛你的人。地沟油。沟油，地沟油，其实我应该整个鬼叔，重扣，地沟油。平嘞，给盾。你们有点太过分了，你呀！你怎么这连魔法盾都能破？玩个钉吧！你看看人家武器大师，你再瞅瞅你像人吗？干啥呀，武器大师？不要将黑暗混同于邪恶。地沟油，马上我升，打个眼儿呗。我的阴影干过了解析光芒，能打过我吗？地沟油闪现，查眼儿，该我了。
还行吧，一换一可以接受。我知道他有点盐，不过点盐就点盐吧。我是被瞎当的吗？哎，我居然不是被瞎当的，挺好啊。重回大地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。刚才我也没想到他有点盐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我想的就是俺俩换。他跟我点盐是一块好的吗？评判他人就等于谴责自己。我点盐没用，我能打死他，我用点盐干啥呀？低沟油。低沟油。是我们的敌人造就了我们。低沟油。平 A， 平 A， 开大招套点盐，开盾，定一勾油，大鼻，靠！低沟油。如果能找到足够强韧的武器，我将切掉自己的翅膀。低沟油。一千二加三百，一千五，刚刚好，无敌了。这努努不回家的吗？那五十一刀就一个血瓶。蓝 buff 是不是要没呀，兄弟？都有低沟油，重抠，开大招，定低沟油，重抠。想用我的折磨吧？呀，他吐水银鞋其实也没用。鳄鱼咋那么害怕呢？你玩鳄鱼你怕啥呀？有人向命运祷告，
小法师有点烦人呢，地沟油。我曾经，现在我只剩苦难。这不傻逼了吗？让他框住了。哎呀，我操！我盾没开出来。 先来个黑暗封印吧，因为我觉得我能杀的小法师。不是，我地沟油的时候，他有个前摇，你知道吧？ 鳄鱼走了，快点猜！这鳄鱼。吃个野怪。 扣他一下吧，扣一下，地沟油，行嘞。有红没有？没有红，打个鸡吧。哎呀，鸡也没了，鸡没了，推个钟吧。 地沟油，完了坠金了，谁的金？谢谢小迷的飞金啊！谢谢谢谢。小法师到底还回不回家？ 都有重抠，开大套件人，哎，非得要硬杀我，杀吧，来个美甲窃魂卷，还出点啥呢？来不来个鬼书呢？ 来个鬼书，蓝 buff 咱就不要了，去下路折磨折磨他们家下路。我估计那武器大师可能得往下走，因为没有地方有人。
来了，小法师。地沟油放大招，顺抠死一个。十层美甲窃魂卷，母亲大师是不是搁这呢？看一眼啊，没有，他打峡谷呢。那我们把他蛤蟆给他打了。来，沙乐鱼我到了，平 A 洞抠低沟油开 E， 我们只有平 A 了，洞抠低沟乐鱼行啊，洞抠低沟油平 A 开盾，平 A 平 A 洞抠哟，这个抠没动，好闪。我破碎的心仍在跳动。红 buff 没人要啊。我要。算了，我这推波线儿。嘿。Shut down. Killing spree.看看那个小兵什么时候出来，去前面断一波。这怎么出血了呢？是从不会抛弃你的地方。来人了。怎么好像女枪跑过来了呢？先来个猫的。低沟油定平 A 闪现，低沟油定沟平 A 平 A 定沟北盾低沟油，北盾重沟好了，我会让你见识过来。哎，这莫干啦，打这种小兵也不毁呀。打这种小兵不回血呀，数额相当于这些技能对英雄、大型小兵和野怪啊，
顶上写了小型小兵不算。哎呦我这鳄鱼啊，重抠一勾油，可以杀，重抠一勾油平 A 死，25层美甲窃魂卷，差100块钱，我们正好打个蛤蟆，打完蛤蟆无敌了。玩拿下，下件装备我决定来个冰杖怎么样，反正对面也没啥魔抗，我出法穿棒也没有用。给谁下当了？我马上到，等我一会儿。低勾油，哎，这为什么大招开不出来呀、啊？你搁这干啥呢？中口低勾油。有眼儿啊，重口呀，低勾油，我就在这儿了，今天我看谁来。这妹子有视野，我就打个大龙吧。回点血，大龙就是我的血罐，知道吗？不用你涂我，你涂我也没用，涂我也抠你。又坠机了，谢谢阿历克斯248的飞机，谢谢谢谢。这是阿里克斯，这谁呀？这都是给大招，哎我操，区区有点高啊，情况不对呀、啊！我这一瞅，看来我们还是得法穿棒了。这油也不行啊，确实不太行啊。去一手大龙瞅一眼吧。哎，你把这女枪杀了。哎呀呀呀呀呀！挺吓人啊，出个钉，我不要钉，我用不着钉。我肯定不出钉，谁今天让我出钉也没用，我不可能出钉，明白吗？我的翅膀被束缚，但灵魂却在飞翔。开狗，把他骸骨打了，重抠，
给盾低勾油，重抠，低勾油给大招套点连，给我冲！你被强化了，快上！都有重抠，这有什么用？基地爆炸了。